大家好，我是郝广财，今天我要跟大家谈谈，如果你是一匹千里马，那你需要伯乐；反过来，如果你不是千里马，那你怎么办？鞭打自己，让自己跑更快吗？不是，你要变成伯乐，去找千里马，找一匹千里马来骑。我们现在公认世界最伟大的乐团是谁？披头士，他们创造的记录到现在没有人可以超过的。他们四个人是怎么成功的？是第一次进录音室录歌成功的吗？没有，唱片公司的老板感觉他们四个最好不要再唱歌了，因为唱歌很普通。是第一次登台表演成功的吗？没有，老板也感觉呢，他们四个呢最好别唱歌，还不如去开卡车，说不定还有生活。他们四个成功的关键是在1962年1月24号，这一天发生什么事？这一天有一个人叫布莱恩·艾普斯坦，他呢来找到这四个家伙，跟他们说：“我要做你们的经纪人。”就是艾普斯坦是一个伯乐，他看中了这四匹千里马。他在关键在哪里呢？他第一叫披头士呢不要穿牛仔裤，第二不要披头散发，把头发剪好来，然后呢穿上很规矩的西装，打呢很保守的领带。你要知道，披头士的歌跟歌词呢都是很叛逆的，他们这个装扮就非常对比了。可是呢，艾普斯坦带着他们到处去呢，也都碰壁，就唱片公司都不签了，感觉他们的音乐很奇怪。好不容易找到了乔治·马丁，愿意帮他们做制作人。第二年，他们终于发行了第一支专辑，这个专辑呢就是《Please Please Me》，就是拜托，请你取悦我。结果一上去呢，就雄霸了排行榜了30周。从此披头士就改变历史了。艾普斯坦这个很重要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披头士是第一个歌手唱自己创作的歌成功的。过去都是怎样，你知道？写歌的人归写歌的人哦，唱的人归唱的人。所以唱的人常常是歌星哦，不叫歌手。所以唱歌的人不是唱自己创作的歌，披头士是第一个，所以他等于改变了整个流行音乐的历史。而且艾普斯坦不只是有这个慧眼，他最重要的是披头士的私生活也都是他在照顾的，尤其是天才在一起呢都很怪，尤其保罗麦卡尼跟约翰南隆两个人常常吵架，中间怎么协调啊，让大家和好啊，能够共同合作，都是艾普斯坦在中间做这个调和剂。但是很不幸的，艾普斯坦呢在32岁的时候呢，他在家里呢服药过量，结果死掉了，所以他等于是英年早逝。如果披头士不是因为艾普斯坦提早死掉的话，可能会不会那么早拆伙，甚至可能不会拆伙，说不定能创造呢更伟大的传奇。从这里我们就看出来说，好，艾普斯坦是一个伯乐，他去找到千里马。我们中国很有名的故事，诸葛亮是一个千里马，他后来碰到刘备这个伯乐，所以他就大展神威了。可是当刘备死后，诸葛亮自己呢，为什么他没有北伐成功？他这么聪明，就是他手下呢，他找不到他那么多千里马。可是百里十里的马可不可以用？可以呀。但是诸葛亮问题在哪里？司马懿当时问使者说：“丞相好吗？”使者告诉司马懿说：“丞相杖20以上，就是打20大板的罪，他都要亲自定夺。你看这么小的事情，他都要自己做，这种事交给跑1里的马就可以做了。”所以他如果诸葛亮不是这么聪明，不是看得出别人都比他笨，他不要把所有事都做完，他可能可以活更久，他活更久撑下去，可能历史就改写了。所以我现在要讲的是说，每个人要认清自己，当你不是千里马的时候，你不要鞭打自己，不要让自己变成跑得更快的马，是要找一匹马来骑，或者找4匹马来拉车，这样你可以改变世界，也可以改变自己的命运。